大家午安，各位朋友午安。那我们是台北手风琴乐团，那我们在今年的七月份，成立，那是跟台北市政府文化局立案申请了这样一个手风琴，以手风琴为主的一个演艺团体，就是专门是做一些手风琴的重奏演出。那在台湾大家比较常见到的可能是手风琴的独奏，或是手风琴当作一个伴奏，帮歌手啊，或是帮吉他，或是小提琴之类的来伴奏。但是以一个手风琴为主的，而且是用手风琴的声部来分配的这样的一个乐团，我想在台湾是非常少见的。那我之前在欧洲学习的时候，看到在德国跟奥地利，甚至我后来到日本去看，在日本这些国家或是欧美这些国家，看到很多其实是以手风琴为主的一个这样子一个重奏的模式，所以我希望把这样子一个重奏的一个表演的方式带到台湾来。那希望大家，我们刚刚演奏的就是 You Raise Me Up， 大家应该是耳熟能详的一首曲目了。那我们把它编成四重奏的方式，就大家并不是拉每一个的人都拉一样的，我们是编成有高音、有中音、有低音部。那我们是用手风琴它这个特色，就是有不同的音色，去做这样子的一个表达。那第二首歌呢，同样我们这三首歌，我们总共演出三首，都是耳熟能详的曲目。第二首歌大家可能在一些电影啊，或是一些广告里面会听过，这首歌叫做 Moon River 月河。好，那我们就欣赏我们台北手风琴乐团同学们的演出，我们掌声。Thank you.
提取里面或是广告配乐都会得到。那我们是第三首歌，大概稍微快一点的拍子哦。那这首歌可能大家也都会耳熟能详啊，是一个电影叫做《屋顶上的提琴手》啊，里面的电影主题曲叫做《Sunrise Sunset》。